这绝对是今年最无敌的龙傲天男主，原本是全国最弱猎人之一的他，在某次地下城探险中遇到了意外，重伤濒死的他，在生命的最后关头，眼前突然出现了一个系统对话框，您已具备秘密任务的完成条件，若拒绝，您的心脏将在2秒后停止跳动。想到生病的母亲和上学的妹妹，男主毫不犹豫地选择了接受。意识重新恢复时，他惊讶地发现自己面前出现了一个游戏系统般的界面，系统不仅提示他已成为玩家，而且还完成了二次觉醒。更令他震惊的是，系统还设定了每日任务，为暗示完成会遭受严厉的惩罚。 但一旦完成任务，系统会给予他丰富的奖励，包括能力提升和各种物品。男主的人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过不了多久，他就将成为这个世界上最顶尖的猎人。 在这个人类与魔物对峙的世界里，男主角程潇雨却是名实力最弱的猎人。每次执行任务都伤痕累累，几次险些丧命。程潇雨并非出于对这份高风险职业的热爱而选择成为猎人，而是因为他在高中毕业后缺乏其他技能，加之需要支付母亲高昂的医疗费用，还有即将入学的妹妹的学费。重重经济压力让他别无选择，只能依靠猎人协会的补贴来维持生计。这一天，程潇雨来到郊外的一个工地，参加协会监督的集体战斗。清晨，他抵达现场，见到其他猎人们正围坐着享用着协会工作人员提供的咖啡，互相热络的打招呼。 然而，谦逊的程潇雨在这群人中地位低微，甚至被讥讽为人类最弱兵器。他并未对这些议论放在心上，实力不足是不争的事实。心情低落的他正默默地向前走时，突然一个声音打破了沉闷的氛围：“潇雨，你又受伤了。”一个年轻且漂亮的长发少女小溪带着些许抱怨的口吻表达着此刻的不满。听着小溪的责备，程潇雨却感到一丝暖意。在这个实力至上的世界里，除了小溪，还有一个人对他真心关心。 那就是眼前的男人老宋。老宋是队伍中级别最高的成员，负责领导团队攻略副本，与程潇雨关系不错的B级奶妈小溪，以及其他16位猎人共同参与这次D级地下城的攻略任务。大家依次步入了蓝色的次元传送口，踏上了新的冒险旅程。看着这些平日里看似不起眼的中年大叔们，他们纷纷展露威风，送之国轻轻一挥手就能召唤出火球，轻松消灭对手。一阵热闹的技能施展后，地下城中的魔物被一扫而空。送之国手中拿着击败魔兽所获得的魔晶石，神情得意。即便是一个 C 级魔晶石，其价格也超过了6万元。这次的地下城之行确实收获颇丰。与此形成鲜明对比的是程潇雨，他受了许多伤，却只得到了一个 E 级魔晶石，幸好小溪一直在一旁为他治疗，这才没有亏得太多。正当程潇雨感到沮丧的时候，突然有人大喊：“你们看，这里还有一个入口！”没想到他们竟然赶上了传说中的双重地下城。此时宋志国望着眼前的入口，面对这种罕见的情况，通常需要上报猎人协会再做决策，但如果等协会派人来，击败 BOSS 的奖励可能就不属于他们了。于是队长老宋提议让在场的17人通过投票来决定是否继续深入。投票结果很快出炉，8票赞成，8票反对，决定性的一票落在了程潇雨手中。一想到自己已经没钱，妹妹即将上大学，还有住院的母亲，程潇雨为了家人毅然决然地投了赞成票。我也赞成进去。然而他不曾想到，这个决定将彻底改变他的命运。一行人沿着洞穴的深处前行，最终抵达了所谓的 BOSS 房间。面对是否进入的抉择，宋老大鼓励众人，他们可能是首批发现这个双重地下城的勇者。宋志国，一名技艺高超的 C 级猎人，若不是因为年事已高，他早已是大型工会的队长。他们进入一个庞大的神殿，中央王座周围站立着一圈石像护卫，那王座上的人物似乎就是他们要对付的 BOSS。 程潇雨仰望着那尊巨人，至少有1-20米高。队员们发现了一块刻有如泥文字的石板，上面写着关于卡特蒙神庙的三大法则：敬拜神，赞美神。 证明你的信仰。就在众人讨论石板内容时，小溪注意到神庙中央的石像眼睛微微转动，好像在观察着他们。还没等小溪向大家发出警告，只听到一声巨响，神庙的大门突然关闭了。身高1米8的大壮露出畏惧之色，一边抱怨着，一边准备离开这座神庙。他心怀不满的咕哝道：“这个糟糕的地方本不该来。”话音刚落，他便走向神庙的大门，但就在此时，门旁的石像突然动了，他的武器挥向大壮，大壮未能及时躲避，悲剧的成为了石像的牺牲品。这出乎众人意料，没人料到这些石像竟能如此凶猛的攻击。程潇雨感觉到 到了神庙的危险性，急忙提醒众人等等。刚才小溪所说的，如果是真的，那我们现在处于危险之中。而他们正为如何应对门口的石像守卫而苦恼。尽管大壮性格有些懦弱，但他也是一名实力不俗的B级猎人。没人想到他会如此轻易的倒下。程潇雨注意到王座上的主人目光锐利，他立刻指挥大家趴下避险，同时迅速将小溪压在身下保护。王座上的主人眼中射出一道强烈的激光，直射众人。有些人反应不及时，被激光严重伤害，甚至有人因此丧命。幸亏程潇雨及时提醒，大部分人才得以幸存。小溪因为极度 的恐惧而身体颤抖，这也是他作为B级猎人治疗师只能参与简单战斗的原因。众人谨慎地趴在地上，不敢随意行动，幸免。但危险远未结束，程潇雨能否带领众人逃离这座充满威胁的神庙，还是一个未知数。
我独自升级最新异化有多高能？地级小队被困超 S 级神殿，最弱猎人程潇雨展开头脑风暴，最终破解出神殿谜语救出众人，可他自己却身陨于神殿之中。然而这却只是一切的开端，程潇雨死后竟意外开启系统走向成神之路。原来当时众人误入神殿之后，还发现了一座石碑，上面仅有三条规则：第一，敬拜神；第二，赞美神；第三，证明你的信仰。众人一开始也并没有当回事，直到男主发现那座最大雕像的眼睛突然动了一下，紧接着就是一道激光就朝众人射了过来。不过好在有男主的提醒，提前趴下的众人成功躲过了一劫，只有宋队长被激光打掉了一条胳膊。没有办法，男主只好用绷带帮他止血，毕竟队伍中的治疗师朱熹此时已经被吓瘫了。可就在这时，一个猎人却受不了了，毕竟他才刚和大公会签约，他可不想死在这种地方。说完便朝神殿的门口跑去，然而他才刚起身，神像眼中就射出一道激光，这名猎人瞬间就只剩下了一堆玉组。见状男主立马有了一个猜测，于是为了印证，男主缓慢地站了起来，果然神像的眼睛也立马亮了起来。见状男主赶忙又伏下了身子，而神像的眼睛也立马暗了下去。这下男主算是彻底明白了，于是赶忙让众人朝神像跪拜，因为碑文上的第一条规则就是敬拜神，所以神像才会攻击站着的人。说完男主便带头朝神像跪拜了起来，见状其他人也只好选择相信男主，纷纷朝神像跪了下去。在众人都跪下之后，神像的表情突然一变，露出了狰狞的笑容，但在这之后却没了任何动作。见状一个爆炸头尝试着站了起来，而神像也并没有攻击他，看来第一条规则已经完成了。见状众人也松了一口气，纷纷站了起来。可就在这时，神像竟然也从神座上站了起来，显然这一切还没结束。接着神像就径直朝众人走了过来，男主虽然知道接下来就是要赞美神了，可该如何赞美又成了一个问题。就在众人不知所措时，一个长发男人站了出来，表示他曾经研究过神学，知道一些赞美神明的话术。说完便跪在神像前念叨起来，但显然雕像并不吃他这一套，直接一脚就将他给踩成了肉泥。见状众人瞬间慌了，纷纷转身就逃，一个小姐姐被吓得直接两腿一软，紧接着就被神像一脚踩成了肉泥。而跑出去的人也没几个好下场的，纷纷被神殿边缘那些拿着武器的雕像斩杀。男主带着朱熹一边跑一边进行着头脑风暴，突然他就注意到这里除了拿着武器的雕像以外，还有些手拿乐器的雕像。男主立马懂了，告诉众人让他们赶快躲在乐器雕像的旁边。闻言宋队长立马跑向附近的一座雕像，而这尊雕像也演奏起了手中的乐器。于是宋队长赶忙将这个消息告诉了众人，众人也一人找了一个雕像躲了起来。而男主也带着朱熹来到了一个雕像前，然而这尊雕像却并没有演奏乐器，看来一个雕像前只能站一个人。于是男主让朱熹留在这里，自己朝着另一个雕像跑了过去，然而神像却也盯上了男主。就在男主即将抵达雕像之时，神像也一脚朝男主踩了过来。虽然男主一个飞扑躲开了攻击，但他的身体却滚到了一个手拿盾牌的雕像前。虽然男主还是成功活了下来，但他的腿却被盾牌砸断了一条，只能艰难地朝着乐器雕像爬去。在完成对神的赞美之后，神像也重新坐回了神座，而朱熹也赶忙跑来为男主治疗了起来。然而男主的伤势实在太重了，朱熹直到魔力耗尽也只是勉强帮男主止住了血。可还没等众人松口气，神像竟又抬起了手，紧接着一个祭坛从神殿中心升了起来。男主知道这就是最后一条规则了，那就是证明自己的信仰，而方式很可能就是向神明献祭贡品。闻言一个猎人直接拔剑指向宋队长，威胁他走上祭坛去做贡品，而宋队长也没有反抗，毕竟是因为他众人才会过来这里。宋队长在站上祭坛之后，一团火苗突然从祭坛升起，见状男主立马明白过来，看来神像并不是需要活人做祭品，于是便让两个猎人将他扶到了祭坛上面，而祭坛也立马又亮起了三团火焰。见状男主又明白了，看来是需要将祭坛的火焰全部点亮才会开启下一步考验，于是便让剩下的人也站上了祭坛。在所有火焰被点亮之后，祭坛也射出一道蓝光，在祭坛周围点亮了数团蓝色火焰。就在众人疑惑这是什么的时候，神殿的大门竟然打开了，但众人却并没有动作，以为这又是神像设下的陷阱。接着伴随着一团蓝色火焰的熄灭，周围的雕像突然活了过来，纷纷朝着祭坛走了过来。而男主也很快发现，只要盯着这些雕像就会停止移动，于是赶忙告诉众人让他们站在各个方向盯着这些雕像。可一个小姐姐在看到雕像身上的血迹之后，内心直接崩溃了，随后便丢下男主直接朝大门跑过去。而在他离开之后，大门也被关上了一点，看到小姐姐没被杀，众人的心瞬间乱了。只有男主在冷静的思考，看到蓝色火焰会伴随时间消失，而人离开祭坛橙色火焰也会消失，男主很快就明白该如何证明信仰了。但他还没来得及说出口，扶着男主的猎人却先崩溃了，直接扔下男主朝大门跑了出去。眼看大叔也想逃跑，男主赶忙将他叫住，表示如果再有人离开的话，视线就会出现死角，现在只有盯着这些石像，然后等待代表倒计时的蓝色火焰全部熄灭，才能彻底解开这个谜题，到时所有人就能全部脱身了。虽然大叔也很想相信男主，但万一不是这样的，他也有着家人，所以他必须要活着回去。说完便直接跑了出去。见状男主也彻底绝望，这样下去不等蓝色火焰全部熄灭，那些视野盲区的雕像就会先一步靠近祭坛。宋队长本打算自己留下让朱熹带着男主逃出去，毕竟他年事已高又断了条胳膊，活下去的机会应该留给年轻人，但朱熹却两腿一软直接瘫在了地上。正是刚刚在治疗男主时魔力耗
光所造成的。眼看自己和朱熹都失去了行动能力，男主也只好拜托宋队长让他带着朱熹逃出去。这朱熹当然不同意，让宋队长把男主给带出去，可他话还没说完就被宋队长给打晕了过去。看着宋队长和朱熹离开之后，男主也松了一口气，随后直接捡起地上的剑，打算在临死之前至少带走一个雕像给自己陪葬。但就以他这个号称最弱兵器的一级猎人，再加上这副残缺的身体，又哪是这巨大雕像的对手。很快男主握剑的手就被砍断了。想起住院的母亲，想起上学的妹妹，男主心中突然后悔了起来。明明自己也有家人需要照顾，明明自己也很想活下去，明明办法都是自己想到的，可为什么逃出去的是他们，而自己却偏要死在这里。死ぬのが俺一人でよかった。赤い犬の後期戦車嫌だ、死にたくない。もう一度、もう一度チャンスがあれば。这个男主怎么也没想到，已经死去的自己竟会在医院中醒来。看着自己健在的手臂，他赶忙掀开被子，但眼前的一幕却让他愣住了。明明自己的四肢已经断掉，胸口也被一剑刺穿，为何现在全都完好如初？难道说死前那个系统任务并不是幻觉？就在男主疑惑时，他的面前突然出现一个面板。不等男主多想，两个西装男就走进了病房，正是猎人协会的人。原来这次在双重地下城中，仅有六人活了下来。他们在得知消息后，立马就带人赶了过去。可到了那里，却只找到了昏迷的男主，根本就没有看到什么神像。所以他们很好奇，男主这个最弱的一级猎人是如何通过神殿并活下来的，并且怀疑男主是开启了二次觉醒。虽然猎人的能力值在最初觉醒之后就不会有所改变，但也有极少数人会二次觉醒，超越自身极限，成为 A 级或者 S 级猎人。说完便拿出一个魔力探测器，让男主再次测试一下魔力。男主立马兴奋地将手放了上去，然而测试结果却只有10点。见状两人也一脸失望地离开，毕竟一级猎人最低都有70点，男主这点魔力基本和普通人没有区别。两人离开后，男主也一脸失望，看来是白高兴一场。但他更奇怪的是，其他人似乎看不到他面前的这个界面。看到上面完成任务的通知，男主伸手点击了一下，然而这界面却并不是触控。这时男主的妹妹也来探望男主，看到男主已经醒了，妹妹上来就是一顿劈头盖脸的责骂。男主也知道她是关心自己，于是便一笑而过，随后询问经常玩游戏的妹妹该如何打开游戏中的未读信件。頭の検査でも受けてくる？次男、昔ゲームばっかやってたじゃん。まあそうね。メッセージボックスを開けばいいんじゃない？メッセージボックスを開く。なんで急にゲームの話？あ、いや、入院中暇だから。あの時もプレイヤーがどうとかって言ってたの。看到男主没什么大碍，妹妹也安心了。而在他离开之后，系统也为男主发布了每日任务：俯卧撑100个，仰卧起坐100个，深蹲100个，长跑10公里。如果没完成，将会受到相应的惩罚。男主呵呵一笑，自己这还住着院呢，做个屁，直接倒头就睡了过去。然而到了晚上12点，在秒针归零的那一刻，任务的倒计时也随之结束。紧接着男主的病房就突然晃动了起来。男主本以为是遇到了地震，可他再次睁开眼时，却发现眼前竟是一片沙漠。随后一只巨大沙虫出现在他身后，而这就是任务失败的惩罚。男主需要在这只沙虫的攻击下存活4个小时。大佬。与此同时，护士深夜查房时也发现男主不见了。殊不知，男主此时正在另一个次元逃亡。まだあと2時間も。そっち行った？いや、こっちには。私もう一度部屋の方を探してみる。そうね。病院の外に出たってことはないと思うんだけど。もうだ。限界。强制进行了4个小时的生存任务，好在最后有惊无险活着回来。经此一事，男主也不敢再乱来，每天乖乖完成系统的任务。与此同时，朱熹在得知男主没事后，也逐渐走出了阴霾。本想着来医院看看男主，可在看到男主疯狂锻炼的那副模样，朱熹突然意识到至少现在不应该去打扰对方，于是便转身离去。而男主经过这几天的测试，终于搞懂了系统的部分设定，比如完成每日任务后，身体就会恢复到满状态，并且还会获得几个点数。迫切想变强的男主果断全部加在了力量上。至于系统中的技能和仓库，男主目前还不知怎么开启。值得一提，完成任务时，系统还会给一个随机宝箱，虽然平常都是开出本子笔等鸡肋道具，但这次竟抽到了一把神秘钥匙，介绍是开启现实地下城的钥匙，只要到达指定地点就能进入其中。想到石像带来的屈辱，病重急需用钱的母亲，男主就明白这样一步步变强实在太慢了。一説によれば、マナに長時間さらされることが要因だとか。いずれにせよ、現在の医学では延命治療が精一杯です。ほら若いの、もたもたしてんじゃねえ。はい。
やったぞジナ、これで母さんの治療費を稼げるぞ。でも危険なんでしょ。大丈夫だよ。于是在将力量点到30以上后，男主就来到了某个地铁站出入口，这里正是现实地下城的入口。此刻男主已经做好了万全的准备，本想着就算打不赢也能逃跑。但怎料刚进去，现实地下城的入口就封锁了起来，并且其他人也看不见。这是系统提示，要想离开只有打败最终 BOSS 或者利用回归石。虽然这看起来就很难，但是到如今男主只有硬着头皮上。而走着走着，男主就遇到了三只哥布林。耀哥以前男主打一只都费劲，但经过这几天的数值加强，一时间竟能跟三只哥布林周旋的有来有往。经过一番缠斗后，男主找准机会一刀结果了一只，而其余两只更是不在话下。如今能同时应战三个敌人，男主感到自己确确实实是真的变强了。可不等他高兴，新的怪物就出现了，一只明显比哥布林强的红狼，刚照面就发动突袭。男主虽及时反应过来，但防御中刀子一下就报废了。然而这还不是最糟的，男主突然发现自己双腿止不住的颤抖起来，想必这就是石像给他留下的心理后遗症。察觉到男主出现了破绽，红狼瞬间发起猛攻，躲闪不及的男主直接被划了一道口子。别看这只是小伤，但男主可没有治愈的能力，如果多次受伤，那迟早会完蛋。面对这一绝境，男主又该怎么翻盘？独自升级终于迎来程潇雨高光时刻，从此彻底摆脱人类最弱的兵器的称号，走向暗影君王无敌逆袭之路。就在刚刚，获得系统的程潇雨独自进入地下城，原本抱着必死的决心和钢牙狼厮杀，但令他没想到的是，这几天完成系统任务，自身能力值已经大大提升，仅仅一拳就将钢牙狼揍飞到墙上。这一刻他终于明白，他再也不是之前被称为人类最弱兵器的存在。但他也知道，虽然力量是提升了，以目前的实力，赤手空拳根本无法战胜钢牙狼，自己的攻击打在他身上就像刮痧一样，在没有组队和没有奶妈的情况下，一个人根本没办法通关地下城，这下去迟早会被他给耗死。自己的背包也没有多余的武器。提到武器，程潇雨似乎想到了什么。这把武器是当时金大叔丢在神殿的长刀，虽然不清楚为什么会出现在系统道具栏，伴随系统提示钢牙狼击杀消息，等级也随之提升，原本受到的伤害在这一刻也恢复到巅峰。还没来得及多想，眼前又出现两只钢牙狼，但现在手中有着武器，并且击杀了一只钢牙狼，使得他信心大增，对扑向自己的钢牙狼狠狠地砍去。令他没想到的是，一口钢牙真不是摆设，紧紧地咬住程潇雨的长刀。见状，程潇雨毫不犹豫地一击鞭腿踢到他身上，紧接着双手发力，狠狠地将其脑袋砍下。毕竟这是价值300万的武器，要是被咬坏了可是心疼死了。眼看自己兄弟就这么嘎了，报仇的心思都没有夹着尾巴落荒而逃。见状，程潇雨也终于松了一口气。没想到刚进入地下城，魔物就接连不断。这时发现系统提示等级提升，就连刚刚被攻击的伤口也愈合了。在提升等级后，力量、敏捷、感知、体力、智力都各提升一点，而完成每日任务只会获得3点。这样的话，透过战斗升级对实力的提升会更加迅速。目前能力值最高的是力量，虽然只有32点，但身体明显变得轻快许多。随后查看钢牙狼的尸体，他们身上似乎没有魔法石。伴随着系统提示，获得道具莱肯的獠牙，不禁的让他觉得自己似乎正受游戏一般的系统所支配。地下城中获得的不是魔法石，而是材料道具。这时发现系统内拥有商店，可惜的是提示等级不足无法打开，但可以将地下城获得材料贩卖给系统商店。根据地下城等级换算，这里大概率是一级地下城，20枚金币恐怕也没多少。也回想起地下城的规则，得到回归石才能出去，亦或者击杀 BOSS 通关离开。原本并没抱太大希望，但如果提升到一定等级的话，说不定还是有机会能够击杀 BOSS， 不过也有可能会在途中死掉。话音刚落，原本跑掉的钢牙狼似乎不讲武德，带着一群兄弟来找程潇雨报仇。在面对来势汹汹的钢牙狼，程潇雨内心也没有刚开始时那种害怕的心情，自己也是已经死过一次的人了。对比神殿中的石像散发出的压迫感，顿时觉得眼前的钢牙狼不过就那样，他再也不会那么轻易的死掉。也希望他们能够坚持的久一点，如果瞬间就杀掉你们，我会觉得有点不好意思。就这样，钢牙狼全军覆没，手中的长刀也布满裂痕，
也明白就算再贵的武器终究也会有破损的一天。伴随着系统提示，获得称号藏狼屠杀者，与野兽型怪物战斗时所有能力值提升 40%， 获得道具狼牙、两把老旧短剑以及旅人装束，就连本以为非常稀有的回归石也掉落了一个。这样的话现在也能安全离开地下城，不过离开后这里可能就像游戏现实活动一样消失的无影无踪。既然现在自身安全得到了保障，也不想放过可以这么容易就变强的机会。随着在地下城中不断的厮杀，每当等级提升后，跟魔兽的战斗就会变得愈发轻松，也逐渐掌握了一个规律。系统标示魔兽的名字颜色会根据自身实力变化，白色代表比他还要弱，橘色表示实力与之相当，红色则是应该是比他要强大。一开始红名的钢牙狼如今也只配白名，变相等于自身实力已经变强了不少。即便如此，以他现在的实力似乎无法战胜下面的 boss， 感知力的提升让他清晰察觉下面的 boss 散发的气息令人毛骨悚然，15级似乎在这里也升到了一个极限。继续战斗的话，手中的武器大概率也承受不住，但尽管如此，程潇雨也打算前去挑战 boss。 紧接着来到充满水的地铁通道，还没来得及查看四周，下一秒水中波浪涌动，一道身影以极快的速度冲向程潇雨，没反应过来就被狠狠地撞飞出去。映入眼帘的是一条庞大无比的大青蛇，自己在他面前显得无比渺小。地下城 boss 沼泽支配者毒牙青蛇看到眼前橘色的名字，显然是和自己实力相当的 boss， 但他身上有着坚硬鳞片覆盖，就凭手中破损不堪的剑根本不是他的对手。既然来都来了，也正好看看自己与对方的实力差距到底有多大。伴随着血盆大口扑向自己，侧身躲避的瞬间利用手中的长剑刺向青蛇的身躯，坚硬的鳞片火光四溅，根本无法破开青蛇的防御。突然青蛇猛地回头朝他袭来，见状程潇雨连忙躲避攻击，但面对紧追不舍的青蛇根本无法逃掉，勉强挡住攻击的他被撞得在地面翻滚，还没稳住身体，迎面而来的是青蛇的神龙摆尾。短短的交锋，程潇雨就被打得体无完肤。強くなれたと思ったのに、あとどれくらい強くなればこれでもまだ力不足なのか、嘲笑われ続けたこの人生を挽回できるんだ。这一瞬间程潇雨陷入了回忆沙蓄力中，什么人类最弱兵器，说到底就是太弱才会被人所瞧不起，只要变得足够强大，拥有压倒性的力量就能让自己立于不败之地，弱者在强者面前无能为力，只能任由恐怖缠身毫无反抗之力，就算再聪明到最后也因为弱小被人惨遭抛弃。在强者的面前，弱者是毫无话语权的存在，他已经死过一次了，再也不想体会到被强者支配的人生，也为自己过去的温柔感到可笑。他要变强，变得让所有人都畏惧，为此才会毅然决然地独自踏入地下城。あの時の恐怖に比べたら、こいつなんか余裕だ。中心に鍛え上げた。俺なら、今の俺なら。燃到爆炸，系统通知等级提升，沼泽支配者毒牙青蛇已被击杀，获得武器凯撒卡的毒牙，攻击有几率能够麻痹敌人，甚至附带出血效果，陷入出血状态的敌人每秒失去 1% 的体力。然而更离谱的是，凯撒卡的毒液使用后物理伤害减少 20%， 肌肉损伤和力量减少 35%。 系统提示 boss 已被击败，地下城内部将恢复原状。伴随着一道光闪过，周围的景象变得无比光亮，拖着疲惫的身躯走出地铁站，大街上空无一人，一旁的士兵突然出现，由于传送门失控，地下城魔物已经跑到街道大肆破坏。看向程潇雨手中的武器，也得知他也是一名猎人后，立马带领他前往现场。不过现在魔兽也几乎被消灭完毕，也只剩下一个大家伙。随着男主等级提高，感知力也大幅度提升，清楚地感知不远处 boss 的存在。庞大的石巨人大肆破坏街道，一旁的市民有恃无恐地拍照发朋友圈，只因前面有猎人小队正在抵挡。但很可惜，小队成员都是临时组队的，彼此完全没有默契可言。小队平均等级低不说，最高的也是那名 D 级坦克，无法给予魔物致命一击，导致陷入了持久战。殊不知朱熹也在这个队伍当中，但之前恐怖的经历一直在脑海中无法磨灭。每当闭上眼就会想起那恐怖的笑容。见状，男主准备助他们一臂之力，眼前的 boss 只不过是地级，似乎比刚刚遇到的青蛇还要弱，一击就将 boss 防御给击碎。见状，众人也瞬间激活攻击 boss， 被破防的 boss 没坚持多久就在群殴中阵亡。殊不知坦克非常清楚，凭他们实力根本就不可能破得了 boss 防御。看向掉落的武器，连忙询问士兵是谁丢在那里了。まさか一発で倒せるとは、あのゴーレムあんまり体力残ってなかったのかも。程潇雨怎么都没想到，自己只不过再一次组队进入地下城，竟又发生了意外。猎人们将 boss 入口破坏，把身为弱者的程潇雨当成喂饱 boss 的诱饵，但他们却不知道的是，曾经被誉为最弱兵器的程潇雨，如今实力到底有多牛逼。凛穂動かない、あいつは俺がやる。今なんて、俺が倒すよ。
就在两个半小时前坚持完成每日任务的程潇雨，如今气质发生了大变化，不仅身体再一次长高，就连全身都充满了爆炸性的肌肉。在通关现实地下城后，等级来到18级，也获得了12点能力值，紧接着都分配到力量和敏捷上。虽然力量能够提升伤害，但打不中目标也毫无意义。现在的他实力大增，也能轻松赚到钱，但现在自己还是个一级猎人，也无法前往更为高级的传送门赚钱。如果再去猎人协会重新接受审查，等级提高的话也能进更高的传送门，但这个想法很快就被掐掉。只因二次觉醒的人非常稀有，更何况他这种能够随着等级提升变强的猎人，到时可能会引起不必要的麻烦。在没完全掌握这份力量之前，还是低调行事。这时程潇雨收到邀请通知，于是直接跑步前往目的地，顺便完成每日10公里任务。这时攻略队的成员走向程潇雨，刚好一个攻略队缺少凑数的队长名为黄东石，因为攻略 C 级传送门有人数要求，于是向程潇雨发起了邀请作为凑数。毕竟一级猎人不算战斗力，所以也不用平分战利品，但相对的会支付人头费200万。攻略队中主要战力是4名 C 级猎人和2名 D 级猎人，而程潇雨主要负责搬运他们的行李，主要是一些食物装备和治疗物品。闻言程潇雨询问，是打算没有奶妈的状况下攻略吗？不过在面对私人攻击队难招到奶妈的解释下，程潇雨也不过多询问，但没有奶妈的这一点也令他有股不安的感觉。谈话之间，程潇雨签下了免责声明，在地下城中发生什么意外都不得向对方追究。这时一旁传来一道声音，他名叫柳真浩，是一名 D 级猎人，同样是被找来凑数了。然而看住看向他的装备顿时就懵逼了， D 级全身就穿着高档装备，特么是富二代体验生活吧。当准备踏入传送门的时候，发现入口大得相当离谱，如果不是协会前来确认两次才给出 C 级评价，都以为是 B 级传送门。毕竟传送门的大小和等级没有关系，是通过检测内部流出的魔力波动来划分等级。如果是 B 级以上的地下城，那么就需要交由大型工会来处理。当踏进内部的时候，便察觉到有点不对劲，不仅没有魔兽的身影，甚至内部漆黑无比。正常来说，地下城内部应该都会有夜光石。一路畅通无比的来到深处，途中一只魔兽的身影都没有发现。柳真浩有点好奇，难道也有没有魔兽的地下城吗？这时程潇雨闭上双眼感知了一下，周围传来一阵脚步声，不是没有魔兽，而是还没出现而已。下一秒，攻略队立马进入战斗模式。这一刻程潇雨也明白，在黑暗中集体行动的魔兽，看到光线就会蜂拥而上的生物，那必然是昆虫类型的魔兽。这种魔兽异常恶心，只要出现必定成群结队，如果是蚂蚁类就麻烦了，洞口众多也不清楚会在哪发起偷袭。人が近づいてくる。どこから来てんだよ。穴多すぎだろ。上だ。就在程潇雨提醒的一瞬间，魔法师瞬间朝上方发起攻击，打破他们的偷袭。见状黄东石立马使用挑衅技能，将周围蚂蚁的仇恨都拉到自己身上，为队伍输出争取时间。虽然队伍缺少奶妈，但这几人的配合的井然有序。看到默契十足的配合，程潇雨再一次产生疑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一直没找到奶妈的原因，他们的战斗手法相当的粗暴。而真浩虽然第一次进入 C 级地下城，但一身土豪装备弥补了实力上的不足，面对突如其来的攻击，大家都做得井然有序，但内心总有股令人不耐的感觉。很快蚂蚁群都被消灭殆尽，黄东石上前感谢程潇雨的提醒，要是在晚点发现可就没那么轻松了，也好奇怎么知道魔兽会在上方出现。见状程潇雨表示是直觉罢了，不等他继续询问，成员似乎发现了什么，只因有部分蚂蚁伤口异常奇怪，不像是他们造成的剑伤和魔法的烧伤，被咬死的模样数量还不少，像是魔兽之间争夺地盘而大打出手，那么就证明这里有把蚂蚁当作食物更加强大的魔兽。这时程潇雨突然询问真浩，你的剑和盾牌应该很贵吧？真浩表示因为第一次出任务，父亲花了大价钱购买的高档货。闻言男主提醒他，虽然一时间说不清楚，但你要小心点比较好。紧接着众人再次探索地下城，一路上也没有遇到魔兽袭击，面对不用战斗就能获得高额的报酬，程潇雨总觉得事有蹊跷，身经百战的队伍却没有一位奶妈，还需要找人来凑数。在探索的这段时间，虽然没遇到什么危险，但一路上总是出现一堆半死不活的蚂蚁，似乎 BOSS 应该就在这里某个地方。伴随着魔法师照亮前方洞穴，映入眼帘都是错综复杂的蜘蛛网，不出意外的话，前方大概率就是 BOSS 的房间。然而当他们走进来后，一个个瞬间兴奋起来，眼前出现一大片马奈石，粗略估计起码价值10亿，就算分成7份，每人都能得到1亿以上。见状，真浩让程潇雨给他看一下之前签的合约，他刚好懂一些法律，紧接着询问黄东石，合约上只写明战利品的归属，马奈石并不算是战利品，所以应该分程潇雨一份才对。见状，黄东石也满口答应会分他一份，不过眼下最重要的是地下城中的 BOSS， 如果击杀 BOSS， 传送门就会关闭，所以要赶在击杀 BOSS 之前将马内石运出去。幸好 BOSS 正在睡觉，目前来说是最好的挖矿机会，但由于工具都在车上没拿过来，所以让两人先守在这里，他们回去拿工具。现在 BOSS 刚吃饱正在睡觉，也不用担心，只要不受到刺激，短时间内都不会出现什么问题。闻言程潇雨就察觉到不对劲，按照规定攻略 C 级地下城最少需要8人，减去他和真浩队伍也仅仅只有6人，然而之前他们曾说过一直都是这样挺过来的，那就证明他们经常攻略 C 级地下城，按道理不可能还需要经常找人凑数。然而当黄东石走出去后，便露出原本面目，让队伍的魔法师将 BOSS 的出口给炸掉。这一刻真浩也明白了，他们二人似乎被队伍给背叛了。看见这一幕，程潇雨心中的猜测也得到了证明，宋大叔曾对他说过，猎人是一份非常危险的工作，发生意外也是家常便饭的事情，加上地下城中没有监控，就算出现意
外也死无对证，所以就出现一些猎人，他们会把弱者当成诱敌的诱饵，专门当作炮灰使用。真浩非常自责，以为对方是为了那几颗马内士打算杀掉他们，都怪自己多嘴讲了合约害了他。程潇雨向他解释，其实不管事态如何演变，只要我们敢轻举妄动，他们就会立即痛下杀手。当踏入地下城的时候，结局早已注定，现在再去想这些已经是没用了。眼下重要的是被吵醒的 boss， 出口被毒死也无法逃跑。独自升级最新一话究竟有多高呢？隐忍已久的程潇雨迎来最装逼时刻，他终于明白人善始终被人欺，曾被誉为最弱兵器的他只不过是强者手中随时可抛弃的玩具而已。但反派怎么都没想到，本应该随时可以捏死的蝼蚁，竟然是一直隐忍实力的强者。范さん、あんたは強い。だけど一つ残念なことを教えてやろう。俺はな、絶えずレベルアップしてんだ。程潇雨二人被队伍抛弃，当成喂养 boss 炮灰。正常来说，想要独自打倒 C 级 boss， 至少要出动 B 级或以上猎人。显然，程潇雨也明白，即便经历了二次觉醒和提升等级，现在的他依然很弱。之前在现实地下城中也独自讨伐过 D 级 boss， 毫无疑问的说，眼前的 boss 更加强大。但不知为何，在面对如此强大的 boss， 内心似乎感受不到那股令人挫败的压力。目前等级已经来到了18级，再加上每日任务获得能力值，自身属性已经大大的提升。不断的闪避蜘蛛的攻击，找准机会削弱他的战力。但没想到 boss 的表皮异常坚硬，自己的攻击不但无法破防，反而如果挨上 boss 一击不死，可能也要重伤。见状，程潇雨再次向 boss 发起攻击，想要找出 boss 身上的弱点在哪里。然而这夸张的战斗方式把真浩给看呆了，仅凭一级猎人根本不可能有这样动作。紧接着脑补许多剧情，把程潇雨想象成非法登陆者，有极少数人能够刻意控制魔力去获得低级猎人称号，他们都是一群以杀戮为乐的变态杀人魔，隐藏实力就是为了杀人时的快感。如果程潇雨知道在短短的两分半里自己竟成为了变态杀人魔的话，真的会谢特。在短暂的交锋中，程潇雨始终无法对 boss 造成伤害，而自己疲劳度已经来到57点，要是持续升高的话会导致速度严重下降，所以必须要在那之前将其解决才行。自己的武器能够使被攻击者造成麻痹和出血状态，只要击中 boss 的弱点，那么胜算将会大大提升。见状，程潇雨再一次冲向 boss， 却没想到一口浓痰朝他喷射，要不是躲得快，可能如同地面一般被融化。坚硬的表皮加上高浓度强酸，简直是不讲理的 boss， 如果再这样下去，自己必定会被 boss 给耗死。于是直接打开新学习的技能疾走，能够增加 30% 速度，打算一口气冲到 boss 身前硬碰硬。虽然开启了疾走的程潇雨速度非常快，但同时体力也会随之增加。当他再一次发起进攻的时候，疲劳度也来到70点，一瞬间自身速度严重下降。 boss 抓住机会狠狠地将其打飞，在面对 boss 致命一击之时，受伤且疲惫的身体根本无法动弹。就在千钧一发之际，响起系统中的状态恢复，攻击落下的一瞬间及时使用躲避致命一击。当恢复全盛状态的程潇雨趁 boss 后摇的那一刻，直直地跳到 boss 头顶，手中的武器狠狠插入，在破防的一瞬间，出血和麻痹 debuff 同时出现。系统通知，地下城主人已被击杀，等级提升。劫后余生的程潇雨非常庆幸，幸好之前将完成每日任务的奖励留了下来，不然这一次肯定凶多吉少。紧接着把 boss 身上的水晶挖了出来，第一次打倒 C 级 boss 他也不知道能够卖多少钱。就在这时，真浩颤抖地走了过来，担心自己发现程潇雨身份后被他给拔了，连忙认他做大哥，给大哥递水，让他好好休息，苦力活都由他来做。突然一道声音响起，没想到两人不仅活了下来，还把 boss 给击杀了，有点疑惑，难道这只 boss 中看不中用吗？不过凭借真浩价值几个亿的装备，似乎也是有可能越级击杀。在此之前，他也调查过真浩的身上的装备，发现他竟然是柳真剑社会长的儿子，那么打算给他一个机会。想必你已经想到，我们的做法都是弄死那些充人头的废物，然后好独吞战利品。现在只有你杀了程潇雨，成为我们共犯，便放他一条生路。虽然话是这么说，其实黄东石只不过担心真浩身上的装备拥有特殊效果，如果选择不答应的话，他不介意一起送你们两人上路，反正地下城发生了什么都不会有人知道。闻听此言的真浩握紧手中的武器，走向程潇雨。他并不是一个忘恩负义的家伙，如果不是程潇雨，他可能早就死在 boss 口中。见状，黄东石也明白他的选择，虽然有点可惜，那么先把最弱的程潇雨给杀了。突然系统面板自动弹出，触发紧急任务，击杀眼前的六名敌人。还不等他疑惑，一道攻击硬生生地打到他的身上，没反应过来的程潇雨瞬间被埋在石堆之中。在这一瞬间，不禁地回想起自己不久前不也经历过一次这种事情吗？在这个弱肉强食的地方，充满着暴力、欺骗和背叛，变强后使得他麻痹大意，也差点忘记什么是人性。弥留之际，系统再次提醒他，若未遵从系统提示击杀敌人，那么玩家心脏也会随之停止跳动。程潇雨不解，为什么系统会强迫他杀人？难道是我死了的话他会很困扰吗？还是说系统需要我，需要强大无比的我？那么既然系统在利用我，而我也在利用系统变得更强，杀人者人恒杀之。在地下城中，弱小的人会被夺走一切，那么也就说明你们也做好这种心理准备了吧。何だって？お前たちもハンター。
やられる覚悟ができてるはずだよなって聞いてんだ。见状男人走到程潇雨面前，区区一个一级猎人竟敢大放厥词，简直太可笑了。然而话音刚落，男人的头颅就被程潇雨冷漠地砍了下来，可能到死都不敢置信。虽然是按照系统提示杀人，但这也是程潇雨有生以来第一次杀人，如果不动手，那么死的就会是自己。既然没办法回头，那么強者だけが生き残るのであれば止まれ。别了！一級がなんて動きしてんだよ！九班，はい。強い。黄东石不敢置信，仅仅一瞬间队友全部被杀光，没想到原来你一直在隐藏实力。即便如此，他可是 C 级猎人，就算你讨伐了 C 级 boss 也不可能战胜我。伴随着施展强化技能，自身的身体犹如钢铁般的坚硬。程潇雨跟 boss 和五个猎人交手后，不可能还能精力充沛。根据观察，程潇雨是依靠速度和短剑的特殊技能，只要无法刺破自己的皮肤，那么优势在我。ファンさん、あんたは強い。だけど一つ残念なことを教えてやろう。俺はな、絶えずレベルアップしてんだよ。这一刻，黄东石终于明白程潇雨强大的令人可怕。正打算求饶的时候，程潇雨打断了他的话。从进入地下城的那一刻开始，我足足被你当成杀害目标三次，你觉得我会放过你吗？有句话的确说得不错，在地下城中发生什么事都不会有人知道。てめえ、俺の弟が誰だか知る。就这样，地下城攻略完毕，幸存者程潇雨与柳真浩，同时程潇雨获得十点能力值以及技能杀气，主动技能恐怖效果，攻击对象所有能力值减少 50%。独自升级最新异化炸裂来袭，完成每日隐藏任务的程潇雨意外获得恶魔城钥匙，但他怎么都没想到，刚进来遇到的第一只魔兽地狱守门犬科尔百洛斯，就让他差点死在这个 S 级的地下城当中。通关 C 级地下城的第二天，程浩再次约程潇雨出来，他打算创立一支攻击队，想邀请程潇雨进来帮忙，只因他的父亲要建立工会，但成为工会会长必须要有会长执照，而获得执照的前置条件之一是必须参加20次突击任务的猎人。闻言，程潇雨似乎也明白，地下城中到处都充满着危险，但同时却蕴藏着许多奇珍异宝，魔法师和马内师不过是其中一部分。高等魔兽尸体也能成为各种装备的材料，可以说地下城中所有一切都能用于变现。之所以创立工会，就是想让公司旗下的猎人去攻略地下城，建立一套自给自足的系统。陈浩表示父亲打算雇佣 S 级猎人担任会长，同时安插自己哥哥当副会长，但自己哥哥并不是觉醒者，无法担任会长，所以想要累积经验获得会长执照，借以和哥哥竞争，并说到如果程潇雨要隐藏实力参加突击任务的话，必定需要伙伴，而自己带领一级猎人攻略地下城也更容易说服父亲。陈浩非常清楚，程潇雨实力至少属于 B 级猎人甚至更高，反正找其他高级猎人组队反而容易遭受背叛。紧接着递给程潇雨一份文件，是一份预计要作为工会事务所的大楼，现在市值约300亿，这也是给程潇雨准备的任务报酬。只见程潇雨沉默了一回，帮助他完成剩余19次 C 级任务就能拿到300亿，换作之前必定一口答应，但现在自己已成为系统玩家，若世界上只有他能够这样不断的升级，那么要不了多久就能成为 S 级猎人，甚至成为超越 S 级的存在，所以这区区300亿也算不上什么。更重要的是，在不明白提升等级这个能力是否对本身有影响的情况下，随意与他人组队反而风险太大，也谢绝了陈浩的请求。闻言，陈浩不死心地说道，如果愿意协助我的话，那么我会一辈子帮助你保守这个秘密。然而话音刚落，迎接陈浩的是那充满杀气的眼神，在这一刻也明白自己说错话了。与此同时，暗国的清道夫工会内得知哥哥死亡的消息，黄东树立马调查两名幸存者的信息查看，并询问秘书如果在外面杀人的话会有什么样的后果。秘书表示，如果再有签订犯罪相关的引渡条款，国家内犯罪将会依该国法律受到裁罚，根据与相关人员交涉的话，或许会有减刑空间。见状，黄东树表示近期任务完成后将后面的行程空下来，无论是因为什么原因，能幸存下来的必定是杀死自己哥哥的凶手。それまで生きていることを願うばかりだ。与此同时，程潇雨正和妹妹跑步的时候，意外发现超过每日任务目标数字也被记录进去，于是经过两分半的锻炼，发现数字停在2倍后就不再记录。突然系统通知，已完成隐藏任务，成为强者的准备，奖励已发放，受祝福的随机宝箱。当程潇雨打开后，又再一次获得了地下城钥匙，名为恶魔城的钥匙，持此钥匙可进入恶魔城，入手难度为 S 级。然而当程潇雨看到介绍后，不禁的露出笑容，在恶魔城中可获得生命的神水素材，以强大的魔力治愈所有疾病，如果拥有了这个道具，那么母亲的病很有可能能够治愈。转眼间就来到开启
起地下城指定位置。如果按照钥匙入手难易度来换算，那么眼前的地下城难度最低也会是 S 级。若真是这样的话，里面等待他的就会是连那些 S 级猎人也无法对付的济州岛上的同等魔兽。当进去后，映入眼帘的是不断燃烧的废墟。凭他现在的实力攻略 S 级地下城无疑是找死的行为。庆幸的是，之前爆出了一块回归石，实在不敌还能逃离地下城。突然，一只庞大的魔兽出现在眼前。系统提示：地狱守门犬科尔百洛斯，红色名字，代表着比自己实力更加强大。见状，程潇雨立马佩戴藏狼屠杀者称号，与野兽型怪物战斗时所有能力值提升 40%， 并开启技能疾走，打算借此来试探三头犬的强度。然而没想到的是，自己的全力一击也仅仅只是个擦伤。虽然凭借速度不断的试探弱点部位，但很可惜，即便拥有称号的属性加成，也几乎无法对他造成伤害。见状，程潇雨发动杀气，攻击对象所有能力值减少 50%， 但攻击对象抗性过高，根本无法造成压制效果。被激怒的三头犬狠狠撞向程潇雨，趁这个机会，程潇雨跳到前方，狠狠将武器刺入其中。虽然在一瞬间发动了麻痹和出血一段，但三头犬抗性过高，使得效果很快就被取消了。も削られた。突然系统提示，三头犬使用愤怒技能，三分钟内所有能力值增加2。眼看三头犬朝自己冲来，来不及思考的他连忙使用状态恢复，原本被咬断的手臂也瞬间治愈。趁三头犬冲撞时产生的惯性跳到他的头顶上，对着眼睛狠狠地刺了进去。然而三头犬处于愤怒之中，感受不到疼痛，轻轻一甩便将他从头顶上甩了出去。当程潇雨抬起头时，三头犬瞬间就来到他的身前。系统连续跳出警告，程潇雨也明白自己已然成为了玩家。系统不断的发出警告，避免让他死掉。按照目前的血量，想要撑到三头犬愤怒状态结束已经是不可能的了。现在唯一能做的也只有离开地下城。也就在这时，三头犬猛然朝程潇雨袭来，手中的回归石不小心脱手了，来不及抓住就被拍飞出去。面对三头犬猛烈的攻击，程潇雨也只能不断的逃跑。当来到一处石壁后面查看，当前 HP 值也降到500点，再这样下去必死无疑。这时忽然想起，系统已经开启了商店功能，稀有级回复药水一瓶300金币，但三瓶也仅仅只能恢复300点 HP， 最多也只能挨两巴掌。当查看道具时，发现之前打倒青蛇爆出的毒液能够减少物理伤害 20%， 也回想起自己在双重地下城中完成的任务，完成隐藏任务弱者的勇气时所获得大咒术师的祝福，健康长寿，不仅伤口能够自复原，甚至能免疫中毒与异常状态。既然能够免疫毒素所带来的 debuff， 那么就还有一丝丝成功的机会。伴随着系统检测到有害成分，健康长寿祝福也随之发动。还不等他高兴，三头犬已然发现他的位置，直径的朝他狠狠的冲撞，来不及逃跑，程潇雨遭受迎面痛击。此时的他浑身冒血，但他双目却闪烁着坚定的光芒。也就在这时，地狱三头犬的愤怒状态效果结束，原本被刺中的眼球在这一刻产生出血棒。见状，程潇雨也不打算放过这个机会，如果错过了，那么死的将会是他自己。就这样，地狱守门三头犬成功被程潇雨击杀。系统通知，等级提升。当等级提升后，自身状态也随之恢复，获得道具，可开启恶魔城门的钥匙，也获得他最想要的东西——生命的神水制作土与制作方法，需要三种材料才可以制作，而材料可在恶魔城中获取。经过这次的战斗经验，程潇雨也了解自己目前的实力，现在进去毫无疑问必死无疑。近いうちに戻ってくる。必ず。